家嘛，啊，太子又怎么样？我告诉你，就是皇帝来了，也不能这个样子啊！奶奶，老夫人，你打我奶奶！你打我奶奶，我打死你这个大坏蛋！保安，拜托你们放了他！够了，你们这一老一少，真的烦死人了！放了他！汉子肯住在你们这儿，是你几辈子修来的福气，还给脸不要脸！你再啰嗦的话，我就掐死他！放开他！你放开他！放开他！臭老太婆，你是要孙子还是要房子？你自己选，你走还是不走？放开他，宝儿！孙少爷！孙少爷！老夫人，算了，退一步，算了吧，老夫人。救我，奶奶！欺人太甚，天理何在呀？奶奶，宝儿，奶奶没有能力保护你。凭这条老命，凭个天理啊！儿子，啊！老夫人，看我干什么？人又不是我杀的，是让自己撞死的。是你害死我奶奶，是你！我要去县衙告你，我一定要去县衙告你！小鬼，站住！快来！小鬼，你给我回来！你一个人也挺孤单的，不如我送你去何家团聚吧。谢谢你啊，这一下咱们扯平了。
你杀了我奶奶，我打死你！哎，先起来！打死你！你干嘛你？来，你先别激动，快告诉我，你一个孩子怎么得罪武官的？他为什么追杀你？大哥哥，快带我去找县太爷！快带我去找县太爷！你不用找了，我就是县太爷。县太爷！县太爷！县太爷！求县太爷为我们孙家做主啊！我家老夫人在本地是德高望重，人人尊敬，可谁想到一个国家的储君竟然会如此欺负羞辱他，这叫他情何以堪呢？大人，士可杀不可辱啊！太可恶了！你们带头人呢？叫他给我滚出来！你是谁呀？我是谁？我是县太爷的娘。你们这群狐假虎威、披着羊皮的恶狼！亏你们身上还穿着官服呢，啊！竟然逼死良民，强占民宅，你们简直不知羞耻，对，通通都不是人。说，你们这些人到底都狗仗着谁的势啊？咱们都是东宫侍卫，你说我们仗着谁的势啊？啊？我？咦，怎么没声了？刚才您不是很神气的吗？我嘿。现在还有谁不服气啊？他。你们等等，还有我。我是竹山县令杭铁生，府主孙宝儿控告你们强占民房，还逼死他奶奶，本县已经受理了。出来。不想像他一样下场的，就快点束手就擒。不要得意，太子爷明日就到，你已经是死人了，我告诉你，走。好好的去给奶奶收尸吧，我保证一定替你讨回公道。铁生，铁生，爸，你到底是我儿子。坐，慢慢说啊，一个都不认得，不认得。小人只记得那天和月华在江波楼卖唱，有贵客出手大方，还赏了好多银子。当时我和月华还高兴得不得了呢。谁知道，从此就大祸临头了。所以你根本就没看到对方的脸，也不知道对方是谁，对不对？只有严知府一开始贿赂我，还有刑求我时提到过对方的地位显赫，高高在上，什么荣华富贵享用不尽之类的话。好，杭大人，我真的还有救吗？还有救吗？你放心吧，我既然一路把你从井底拉到了井口边，就不会在这个时候放手，让你跌回去的。
你们两个比手画脚完了没啊？就算阿宝没有指认出任何人，也不能减轻我对太子的怀疑。啊？就为了那块大内的腰牌啊？哎呦，能够调动大内四位地位显赫、高高在上的人，那不在少数啊。就是嘛。可亲自来到竹山了解案情的，却只有太子啊。哎呀，我这铁生啊，你现在已经把太子的左卫、侍卫通通都抓起来了，你还嫌不够啊？你非得把他扯到阿宝的案子上啊？哎。太子这个人可不好惹呀，你知道他是打哪儿出来的吗？他是打棺材里面蹦出来的呀！哎呦，什么棺材里蹦出来的？哎，棺材能生孩子吗？是，哎呀，棺材被雷劈开了，里面躺了一个被认为已经死了的人，结果把他生下来了，所以大家叫他是雷公转世。啊，雷公转世啊！哎呦。生啊，你听见没有啊？我听见了，那我明天当街拦架的时候会找个安全的地方。嗯，这就对了嘛。啊，当街拦架，你疯了，你不要命了？哎呀，我跟你说，你这种硬碰硬的方式简直太不理智，太意气用事了。就是嘛。你们先别慌，听我说啊，这是一个绝佳的机会，可以让我考验太子这个人。如果他有雅量，可以包容我的不假情面，当众讨公道，那代表他是一个仁德宽厚的人。我们还有什么好担心的呢？如若不然呢？如若不然，那按着除不掉我，他就会明着来了。所以我挑明了，也是个自保之道。我让所有的人知道，我这个小县令曾经当面直陈太子的不是，让他难堪过。日后我若有个什么不是，你们说矛头会指向谁啊？所以嘛，为了避嫌，我认为太子应该会雷声大雨点小的。我还是觉得不妥，你就算躲得了一时，也躲不过永远的。就拿一个严知府来说吧，咱们明明知道他这玩法使坏，都没有办法对付他，这何况往上去打老虎呢？哎呀，何止是老虎啊，人家是龙子。哎，哎，你们的意思是咱们光拍拍苍蝇就算了，就这么点志气啊？你忘了刚才在牢里你跟阿宝怎么说的啊？你说你绝对不会松手让他再叠回去，可是现在你连你自己的性命都保不住了，你拿什么去实现你的诺言呢？我一定会实现我的诺言的，我宁愿跟他一起叠下去，我也没有办法违背良心同流合污的。证据查到哪我就必须办到哪，直到剩下最后一口气为止。我的命怎么那么苦啊！本来以为伺候完老爷子能享几年清福了，这下好了，我的命这么那么苦啊！娘，你放心吧，我要好好照顾我自己的，即使我有什么问题。燕青是我的好哥们，他也会照顾你下半辈子的啊！我，哎，铁生，铁生啊！哎，我说呀，这是你的事儿，你不能推给我呀。再说呢，我是你的师爷，你有事儿，我不可能没事儿啊。放心吧，明天当街饭价就我一个人去，不关你们的事儿。哎呀，这下可真要大红特红了！我打你个红！快去瞧瞧，哎，快去瞧瞧，赶紧的，快去瞧瞧，赶紧的。
穿素质衣服的小姑娘，大概这么高，手里还拿着一个药包，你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哎呦，这位大婶啊，你也不瞧瞧，现在街上人山人海的，怎么找人呢？啊，抱歉，我得赶着看热闹去了。哎，先生，老太子来了，老太子来了。林香，武刚，殿下有何吩咐？你哥哥武森怎么还不见人影啊？殿下，有请太子殿下停轿。竹山县令杭铁生参见太子殿下。哎，起来吧。谢太子殿下。杭县令，你们竹山县再怎么捉襟见肘，也不至于连人手都请不起吧？怎么会就你一个人来迎接本王呢？回殿下的话，下官不是前来迎接的，而是专程在此候驾，要替小老百姓向殿下喊冤。荒唐！你难道一点规矩都不懂吗？有什么事情也该等本王下榻之后再说。人命关天，请恕下官不能等。你这个小小县官怎敢如此无礼？殿下容禀，昨天东宫左卫武森在此地闹出了人命。殿下请看，这座忠烈坊是先帝御赐给本地孙家的，因为孙家三代男丁全都是为国捐躯的烈士，现在只剩下一门孤寡和一座大宅院，结果武森竟将他们逐出家门，想要强占宅院作为殿下下榻的行馆。就有这样的事？这是岂有此理！孙老夫人受不得屈辱，咽不下这怨气，竟然就当场撞死在自家门前。更令人发指的是，那武森竟还企图追杀弱小，简直是目无王法，禽兽不如。下官已经下令将他们全部拿下法办。该抓该抓！保护太子殿下，大家镇定，快呀！太子殿下！你想干什么？小风，小风，讨厌，滚啊！Ah!
姑娘。娘，又是你啊！娘，你怎么会这样子呢？你别吓我！你别慌，你别慌，县衙就在前面，我可以叫人为令堂治伤。太子殿下，杭鼎生，救人要紧，你先走吧。是，走，我来。启禀殿下，难道就这样放他们走啊？走？心怡啊！啊，你刚才替万姑伯母检查的时候，有没有发现她有外伤？没有啊。墨娘到底怎么了？啊？令堂应该并无大碍，不过受惊过度罢了。可是为什么他的脉象显示似乎头部受了伤了？啊，不会吧？这个人的头啊是非常重要的，乃诸阳之主，又为髓海所在，这五脏六腑的气血呢皆上注于此，一旦髓海震荡，就会造成气血混乱，元神无主，脉络瘀阻，脑海失养。这个人呢，他哎呦，你说的对，你说的太对了。很久以前呢，我娘的确伤过头部。你真是一位神医耶。他经常头昏头痛，而且没由来的感到非常的惊恐，记性不好，经常丢三落四的，而且失眠，根本睡不着觉，对不对？对对对，你说的真的全对耶。我娘说他是得了失心疯，你刚才说的那些症状都还过得去，最困扰的就是惊恐。啊，惊恐是不是就像刚才在街上那样啊？嗯，今天一大早我娘就觉得心神不宁，我就赶紧去药铺给她抓药，可是老板上街了，我等了又等，娘大概是等得太急了，所以才会自己跑出来。她一定是被火吓着了，娘一向最怕火了，她真的不是故意的。没关系，我们知道他不是故意的啊。可是我们妨碍了你啊，你不是正在替那个可怜的孩子打抱不平吗？你放心吧，孙家的事儿还没完结呢，当时令堂的情况危急，我怎么能袖手旁观呢？您相谢过大人救命之恩。快请请，快请请，这是我应该做的，姑娘实在不必行此大礼，而且我还要谢谢你呢，多亏你当时伸出了援手。在下失礼了，请姑娘别介意。大人叫我宁香就好了。宁香，啊，这名字真好听。宁香姑娘啊，那你姓什么呀？这我不知道。你可真会开玩笑啊。我是真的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你不从父姓怎么也得从母姓啊。你我娘从悬崖上跌下来以后就把什么都忘了，所以白云观的师父都叫她万姑。万姑干嘛？ 你们是母子啊？她是我后娘，继母。谢谢你夸奖，她真会说话。她没说话啊，娘。怎么没说话呀？那不全写在脸上了吗？左边写着青春好年华，右边写着就像一朵花。真不好意思这么夸我。哦，还有横批呢。横批眼花。我打你这个小坏嘴，你别
殿下，雨山浑身酸疼的紧呢。武刚，属下在。备马，是。殿下，您要上哪儿去啊？去找那个姓杭的，顺便帮你把大夫带回来。大人，是不是查到殿下下榻之处了？用不着查了，本王已经来了。参见太子殿下。干嘛？干什么？剑生，你干什么？剑生，下官请罪，当街犯驾，只为平息众怒，好让大家都知道，殿下是一位仁德爱民的太子，属下犯错，一定会秉公处断，铁面无私，还给孙家一个公道。至于后来民妇惊驾，纯属意外，且是无心之过，还望殿下大人大量。不简单，你真行啊！好话说尽，好事做尽，好人也让你一个人当尽了。好，下官不改。本王看你可敢得很呢、在京师里就声名大噪，回到这儿来自然也不能甘于平淡，是吧？下官绝无沽名钓誉之心，一切只为为民喉舌，就事论事。说得好，事有轻重缓急，关于武森的种种本王就先不追究了。殿下，杭县令，你知不知道本王是来做什么的？殿下奉旨监督吴家堡的案子，形同钦差。那你倒是说说看，正经事儿办得怎么样了？有没有进展？回殿下的话，下官已经仔细盘问过吴家堡，原来是严知府受人指使，意图染指其妻柳月华，所以将吴家堡屈打成招，罗织入罪的。是吗？受何人指使？吴家堡未见其人，只从严知府口中得知，是个位高权重之人。荒谬！只凭你这不清不楚的片面之词，如何断定真有其事？如果没有，那下官在回竹山的途中就不会遭人突袭，意图杀人灭口，尤其是杀手留下的东西，更是不言可喻了。下官想，这块腰牌是进出宫门的必备之物，倘若有人遗失，定要申报再请，所以只需要查阅一下记录，就很容易能够找出这块腰牌的主人了。哎，你这个目中无人的臭县令，你胡言乱语些什么？哎，这位官爷怎么突然发火了？是不是下官说了什么不中听的话了？拿来，把腰牌给我。这是重要证物啊，怎么能随便给你呢？除非这就是你的。这对眼睛还真眼熟啊。哎呀，我想起来了，就是杀我的那个杀手嘛。你看身材也像，脾气也像，都好大。你放里面狗屁、对不起，我老是说错话，阁下还是不要生气吧，这欲怒伤肝非养生之道哦。滚老叔，肝火太旺了，当心气大伤神呐、有本事别耍嘴皮。你知不知道我的本事就是一边出招一边耍嘴皮啊？你在井底，我叫你挂彩，是不是就像那天你让我挂的彩一样？你个混账，口口声声栽我的赃，我现在就让你死。
我没事儿，你呢？我也没事儿。还不起来，装死！武森呢是他的兄长，他对你早已经心存成见，所以才会如此失控。关于腰牌的事情，你说的颇有道理，本王会立刻加以查证。拿来吧。继续努力，如果有任何新发现，立刻向本王禀报。是。凌霄，凌霄，铁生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叫宁香，是吗？别紧张，你们母女俩扰乱仪仗队伍的事情，本王并不介意。但不知姑娘可否随本王回客栈一趟？你打伤的人现在还躺在床上呢。我没有打伤人，我只不过点了他的穴道，时辰一到，自然就会解开。可姑娘举手之劳，也能让人少受点罪啊。我已经说得很明白了，又何必多此一举呢？恭送太子殿下。怎么，你们母女俩要走啊？是的，刚才我们本来就是想向杭大人去辞行的，可是没想到又给您添麻烦了。哎，你怎么这么说呢？谁说你们给我添麻烦了？您想把一切都告诉我了，杭大人、县大娘还有陆先生，你们如此热心相助，万姑真是敏感五内。可是我这个毛病时常闯祸不说，而宁香从小是在道观中长大的，不解世事，更是连连得罪了太子。所以喽，所以你们更不能离开了，应该留在这儿让我好好保护你们两个嘛。嗯，还有这伯母的病情，陆先生呢一直很想找个机会好好的跟你们解释一下。是吧？啊，对，对对对对对对，这个宁香姑娘呢给我看了您常吃的药方，那些药啊是定心安神用的，虽然对您有些帮助，但是那些啊治标不治本。哎，是啊是啊，陆先生呢会重新帮您开药方，帮您对症下药。如果你们不留下来，陆先生怎么帮您观察用药的情形呢？是啊，我们娘，这不就是我们下山的目的吗？陆先生他真的很行哦。伯母啊，您就别再犹豫了，也别再跟我们客气了。伯母，我坚持你们应该留下来。哎，娘。啊？哎。啊，我比他更坚持。我以一个大夫的立场，更是非常非常的坚持。瞧，咱们就这么说定吧。哎呀，是啊，是啊。你们兄弟俩，一个祸头子，一个败事精，全都一无是处，还不快给我滚！是。哎呦，哼！好了好了，殿下，您也别气了，气坏了身子可不划算呢。杭铁生这小子，真不是省油的灯。本来我以为他只是个强出头的二愣子，
可一路看来，不但有身手，有脑子，更有手段。说话虚虚实实的，搞不清他心里在想什么。他还能耍什么花样？就是想放长线，钓大鱼吧。你的意思是说，他故意吊我的胃口，是想有求于我？您觉得还有别的吗？官场百态，殿下，我相信您也见识不少了吧？哼，都来都去，就不过这几样：色、利、禄。依我看呢，萍水相逢的，他就会把一个姑娘。那个姑娘叫什么来着？宁香。对对对对，宁香。这个宁香好像有几分姿色啊，他马上就把她安置在县衙里。此人颇好此道啊。哼，好了，殿下，如果您想对付这种人的话，雨山最有办法。啊！好，就照你说的办。小心！哦，你的药。烫着你了吗？我不对呀，我才要帮我娘去煎药的，这壶是凉的哎。我。是我这里热烫烫的，我让您误会了，真是不好意思啊。哎，我觉得咱们俩挺有缘的，老是不期而遇啊。你还老记着做什么？我都忘了。我说的是上次咱们一起去救宝儿，然后又在大街上相遇啊。你以为我说的是哪一次啊？我要去煎药了。哎，你不是说要去煎药吗？怎么还在这儿啊？我看月色啊，月色多好啊，我站在这儿欣赏欣赏，不行吗？嗯。那你又干嘛在这儿呢？好，我也是在这儿欣赏欣赏。嗯。我是说啊，今儿晚的月色挺好的，你一个人去煎药那太可惜了，我来帮你煎吧。啊，我撞疼你了吧？也撞疼你了吧？我，哦，还好，啊，我不疼。哦，那我继续扇了。哎，火着了！你看，火着了！
下结果，不然我们第一个梦为什么都在这分钟无影无踪。如果能站在天上往回看来时路的我，某一个拐弯处两颗心多痛，结局很意外，伤心人很多。爱情告诉我什么都别说，时间是敌人，我不是对手，我一个人也可以活。告诉我世界太辽阔，我没有消息你会不会偶尔也想到我，你快乐不快乐。如果能站在天上往回看是路的我，某一个拐弯处两颗心多痛，结局很意外，伤心人很多。